随着这个疫情稳定，劳动部11月下旬要开放移工会当来台湾，爱遵守着14+7天的检疫规定。不管是居家检疫，或者是自主健康管理，拢要带离集中的检疫所。另外，地方甲中央继续咧拼疫苗的涵盖率，希望年底进前，注第二剂人口达到60%。指挥中心的发言人曾仁祥讲，第二剂涵盖率若达到60%，就会当开始来考虑要安怎互边境来开放。伫国外的台湾人总算有机会伫今年12月中陆续返来，不过要是要遵照春节返乡检疫措施，台湾人会使返来，敢有考虑甲边境嘛放宽？指挥中心搁一摆出面说明，希望在年底之前达到这个第二季有60%以上，才只是这个可以开始思考要如何解封啦。可以看一下目前像新加坡80%了哈，还是有每天有至少3000到5000例。专家讲，面对全球突发性的感染，政策敢要放量尽量难。第二季60%达到这样子的情形之下呢，那其实是防疫可以松绑一些的。你可能会有一些突破性的感染病例会跑出来吧，这是决策上的问题，不是科学的问题。安怎开放？敢要开放？问题排解，不过边境要未放量，国内已经真欠劳动力。指挥中心11月嘛通过劳动部移工专案申请，按算11月下旬后移工来台湾，要注满2剂疫苗才会使入境。在第一阶段，14天的检疫以及7天的自主健康管理，都会在集中检疫所里面完成。自主健康管理是可以有外出去就医的需要。考虑到移工来台湾无所在大，14+7全部拢伫集中检疫所完成。2月中有可能甲产业类移工放宽，开启防疫旅馆检疫。不过一切要是要看疫情的变化，才来做决定。